绿川位处台中市最早发展之核心开发区域，但随都市发展、人口增长、长期活动，结果造成绿川水质及环境逐渐呈现恶化。为了恢复河川昔日的美景，环保署与台中市政府共同办理绿川水质改善工作，于下游的汉溪排水水利园区河段整合原本汉溪排水所规划的立间设施，办理污水截流、现地水质净化处理，以立间氧化曝气处理设施每日最高可处理 1.2 万公吨之生活杂海水，将处理后干净的水回注于河川，并同步营造绿川优质水岸环境，重现台中的清水之城意象。